开始录了，开始录了。大家好，又来到了今天的大话成语，我是宋明翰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成语故事呢，叫做七步之才。大家有没有念过《三国演义》啊？没关系，我也没有。那大家有没有好好上历史课呢？我也没有。那没关系，我相信大家都有一个基本常识。就是曹操啊，他虽然是一代枭雄，但是他从来没有做过皇帝。魏国的第一个皇帝呢，魏文帝曹丕是曹操的第一个儿子。曹丕啊，他有一个缺点，就是他心胸特别的狭小，容易嫉妒人。这曹丕他嫉妒谁呢？嫉妒他的三弟曹植。曹植是当时有名的大文豪啊。而且曹操在世的时候曾经想过要立曹植为世子继承家业，后来经过大家的劝说才改立了曹丕为世子。所以曹丕对这个曹植啊耿耿于怀，而且想要加害于他。曹丕当了皇帝以后，执掌生杀大权，就开始去搜集曹植私生活上的一些不检点。毕竟在大家的眼里，有才华的人私生活都有点乱。这个论点或许正确，但在我身上不成立啊。曹丕的这个行为很有可能是狗仔队的前身。曹丕给曹植立了罪，还跟曹植说，先父在世的时候老说你有才华，我也看不出来啊。不如今天这样好了，我来考核考核你，看看你是不是有真才实学。我命令你在七步之内做一首诗，要是做得出来，说明你还有一点才华；要是做不出来的话，说明你根本没有能力，你这是欺骗先王，我要治罪于你。曹植一听就知道了，他的哥哥呀，对他不怀好意，想要加害于他。而且曹丕另外还附加了一个条件，这首七步诗啊，必须以兄弟为题，但是在诗中间不能有兄弟这两个字，可以说是难上加难。终究曹植呢还是才思泉涌，做出了这么一首耳熟能详的七步诗，相信大家都朗朗上口。煮豆燃豆萁，豆在釜中泣，本是同根生，相煎何太急。什么意思呢？主要是说啊，在煮豆子的时候，有人抱了豆梗来当柴烧，这豆梗烧得越来越烈，越来越旺啊，可这个豆子在锅里面却哭了起来。它为什么要哭呢？因为豆子说呀，哎，咱们本是同根出生，没有你豆梗，哪来我这个豆子呢？可今天你怎么烧我越来越急，越来越旺呢？听说魏文帝听到这首诗以后啊，面有愧色，始终对这个弟弟下不去手，没有杀了曹植，只是把他贬为一个小官安乡侯。但是七步成诗这个故事啊，流传得很快，大家都说曹植很棒，才思泉涌。七步之才这个成语也流传到了现代，主要拿来形容人非常的有才学，才思敏捷。今天的大话成语呢就到此为止吧。收工了，收工了，收工了，收工了。